大风吹，吹有耳朵的人，来换我起来，来换我输了，先站旁边，吹什么？吹有牙齿的人，来姐姐起来，来挑一个椅子，好了，赢了。吹喜欢吃饭饭的人，Lolo起来，Lolo来，Lolo 你太慢了。吹有眼睛的人，弟弟你又输了啦。吹什么？吹有鼻孔的人，来姐姐起来，姐姐太慢了。